车子摇摇晃晃，快速的一路开进派出所内，门口执勤员警吓得马上站起来，只是车子速度实在太快，直接撞上两名员警。我在用业务，学弟应该是在用他的，也是他的业务。女员警惊魂未定，里面的其他人也赶紧跑出来看。我在办公室跟民众调解纠纷，那就听到砰一声。 2月29号晚上10点多，事发地点就在基隆第三分局八堵派出所，有辆白色发财车闯入。我就听到他那时候就已经撞到那个，他在路边已经撞到东西了。然后谁知道，我不知道他竟然是回转回来，结果就撞到了。发财车在路上就已经撞到一名骑士，之后冲撞进派出所门口值班台内，刚好有两名员警遭受波及。 其中24岁的廖姓女员警头部受到严重撞伤，虽然没有生命危险，但也吓得不轻。而另一名一样是24岁的苏姓男员警，当场没了生命迹象，送医抢救后仍然宣告不治。警方迅速调阅监视器，发现车子是从奥迪渔港偷来的。 但这名肇事驾驶在过没多久，发现他到暖暖货车站闯入平交道，遭撞身亡。驾驶的家属也到警局做说明，但面对提问不乏一语。整起案件包括驾驶总共2死1伤，到底他的作案动机是什么？是事先预谋还是其他原因？都还有待警方查明清楚。TVBS 新闻刘新奎、蔡明轩、蓝婷，基隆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